有没有遇过一些很难搞的人，他让你挑战很大你看我不骂你，你都不跟我做出来，我一骂你，你马上就做出来了，我就一头雾水啊。？Hello，大家好，我是马来西亚男孩郑冰燕，欢迎收看《彬彬有礼》，我们终于来了新的嘉宾何奇。欢迎大家收看冰燕的频道。是，今天呢，我很开心，我终于请到我的偶像过来这里。我的这个 YouTube 频道很少出现别人的，因为我欣赏的人很少，就是人选不够。所以能上到来的一定是我真心是非常仰慕的。我以为是你懒惰。因为我觉得何奇就是。我很崇拜的类型啊，我其实个人是很欣赏那种才华类型的，所以我很荣幸，是很荣幸可以来参加到冰燕的彬彬有礼。这今天就变到我也是彬彬有礼了啊！这不需要，我们这个节目就希望你讲一些平常不会讲的东西，就是希望用最自在的方式。我为什么欣赏贺奇，是因为他真的是年轻有为，很有才华，就是你又会作词作曲，然后又会写书，然后听说你有创业。过很多次，最重要就是你很会写，出版很多类型的书，其中最关键的就是商业书了。所以今天我们是先从聊你个人故事开始先吧。就是为什么你会对这个出版有兴趣呢？我因为在开出版社以前，其实我就创业了大概20次左右了。会想要去开出版社，就是新的一个创业，是因为我想要出版自己的书。然后10多年前没有那种出版社可以帮别人去出书的，那种传统的就是你写完了。他审稿能不能出这本书，能不能销，哦，然后他投稿才去这样子，对，然后就没有人嘛，没有人出一个都不懂是谁，是多年前也蛮小的嘛，反正创业有这么多次，要不就开一个出版社咯，结果就开了，做到现在啊，就这样成功，就成为马来西亚最年轻的出版社老板，是吗？因为大家的既定印象就是出版社都是老安哥。因为我以前很少出来做手续，然后很多人就以为这个出版社的背后老板是一个老王哥。我觉得当初是想要完成自己的一个梦想，人生其中一个梦想就一定要出一本书吧，没有人要出就自己来开一个出版社。是，我觉得你很厉害耶，因为我也是这样子性格的人，因为我也是做音乐是自己出全书嘛，就觉得反正没有人会帮我出的，就自己出，我觉得这样子的心态是很好啦，符合这个年代啦，这个年代容易很多。而且我觉得你不仅仅是帮你自己出嘛，过后你也是慢慢去拓展这个出版。我帮别人出是因为要我觉得开公司很容易，就是你要出书，没有人帮你出，你出了开了一个出版社嘛。但是要钱去印刷啦，一大堆东西，所以就服务别人先，服务了7个人才有能力出自己那一本书。哦，所以你不是第一本是你的书哦。我出了7个人的书过后，累积到这个财富来出自己那一本书嘛。然后我就想，哎呀，梦想达成了。这个公司可以关掉了。可是我记得当时有一个 designer， 因为我最后一个 project 给他一笔钱，帮助他度过那个难关啊，然后他就回我4个字：谢谢老板，跟一个 emoji 2行眼泪。因为我就觉得很 touch 到我，我就讲，如果我们这种喜欢文化艺术的人啊，又可以结合到商业的话，就这个东西要给他持续下去哦。OK， 我想先问一下，你第一本出版的是什么书？这个人现在已经出了6、7本书，很出名的老师啦，其中一个老师，古鲁啦，马六甲的周志强老师。他是我亦师亦友一个朋友啊。这样子，你第一个是怎样谈成呢？其实当时我在一个杂志社，然后杂志社我是有股东的，然后我接到这个书的时候，我就问了我的杂志社的 partner， 我讲我接到一本书的制作，但是我开一个出版社，因为杂志社是不一样的嘛。我问他要不要和我一起去开创这个东西，他不敢投资出版社，因为当时有一句话叫做夕阳行业，你要害一个人破产，你就叫他去做出版。对，我也是听过。这样我讲，这样我就自己开哦。然后我就开，就经营，就服务他的第一本。但是其实那时候我已经写完自己的书了。就觉得是一个机遇啊，干嘛不去做？可是我很好奇啦，我相信也是很多人很好奇，你一个人怎样去经营一个出版社呢？因为出版的那个工序很长，你可以大概跟我们分享一下吗？整个流程到底是怎样？如果按照我们现在的工序，大概有25个啦。哇，这么多啊，就蛮复杂一个东西。我觉得我当初可以生存到今天的其中一个很关键东西，是因为跟人家合作。就是有一些东西外包，或者是就比如说像我，如果我请一个 copywriter 来写稿啊，可能今天我出版的书是讲 video 的，讲去做视频，然后明天可能我是讲饮食的，后天是讲房地产，这样我很难找到一个人是什么都可以写，所以就要认识很多不同很厉害的人，然后跟他们在他有兴趣跟他能力上面一点东西去做结合。我觉得像现在这个年代这样子啊，然后我最欣赏冰燕的地方就是他很喜欢去做研究，一个新的东西出来了，他就问去研究去找，就上网一大堆这样的东西啊，就只要你花的时间比别人久，
你就找到某个地方的专家这样子啦。我很好奇啦，因为你一开始是完全的定位就是企业书吗？还是你一开始是什么书都先出的？这跟我公司名字一样啊，一开始是什么都要做，一开始没有什么选择权。你初期你要生存，对，什么小说、漫画、什么日记、什么类型的书都做。那我觉得我就锁定在讲师，我最后走到企业那边去。几时开始确定的？我不是讲做了七个人，然后到我自己的书，我就觉得哎呀，梦想达成了，可以关掉了，但是又不舍得关，想要去继续去经营，我就觉得应该要选方向了。然后当时我看我自己的资源，哎，我服务这样多都是讲师，那我自己又爱上课。可是你那时候你自己出的书是亲子，我出的是亲子。其实我写亲子是因为这样，我很想出一本书，因为我创业20次嘛，但是失败嘛，但是我每个合作的对象都是比我大的长辈，所以我想出一本书讲后辈，讲影响长辈，有点叛逆这样的东西啊。因为我去厕所照到镜子的时候，就觉得哎呀，这个脸那么可爱，你看现在过了10多年还这么可爱，我怎样去讲商业的东西？我就刚好有领养孩子，我就写成是亲子。可是我觉得特点就是站在后辈的角度去讲亲子的课题，站在孩子的角度去讲亲子的课题，因为很多亲子专家是站在父母的角度去写，大人父母专家来讲嘛，我们倒转来去讲，所以我的书的名字都很叛逆，叫做不用教的孩子。是，对，你不要来教我，我自己都能做。可以偷偷爆料一下，就是你出过书，你不用讲名字了，有没有遇过一些很难搞的人，或者是就是他让你挑战很大的？我一直以来都时不时会有的。你讲一些很荒唐的。有一个老师 okay, 他就来找我出版一本书。他后来他很介意一个事情，是他朋友的书已经出了，我还没有出。他是同期进行，但是他朋友他换出版社，因为他跟上一家出版社吵架过后就来找我。这莫名其妙，我也没有去跟他介意啦。后来他就跟我讲为什么他的书没有上到这些书店的网站。我就跟他讲，因为我建议他书不要掺中文字跟英文字在一起，因为有时候人家打英文字会按一个 space 啊，所以你去 SEO 的时候你未必找得到，因为你知道有时候那种书店的网站 SEO 没有像 Google 这样强啊，你空格不空格就找不到了嘛。然后我就打电话去跟书局谈了一声，然后我就跟他讲你要这样子打你才找得到。然后他就跟我讲，你看我不骂你你都不跟我做出来，我一骂你你马上就做出来了。我就一头雾水啊。他就很不爽，他就跟我讲，你去找你背后的老板出来跟我谈，你就是老板啦。我就跟他讲，我就是那个负责人，我就是最大的个东西，你不要来跟我先头，你给我叫你背后的那些投资者来见我。我公司也没有什么投资者，就有一些小小的我干，但是我是大姑哎，他死都不相信，所以到现在我没有去跟他解释这个事情啊。我很好奇，就是出一本书哈，我很难想象那个压力啊，因为我觉得出书就是很大的工程啊。朋友每次讲哎，你写更辛苦，不会，其实因为我觉得相对出书啦，出书的那个文字量是超级超级多的，就是你们从一本书从0到100，它最快可以几多，然后最慢会去到多长？我试过做一本书从零到印刷出来啊，3个礼拜的时间。哇，这么给啊！这是最快的。其实我们不喜欢慢的。日夜不停的写，还是你们就是我们早上采访，中午写稿，晚上就进排版，就那种一来一回，因为我们赶着一个项目。是真的书啦，真的不是册子，不是册子，200面的书。哇！而且是国家级别的。一带一路的书，一带一路啊，代表政府出书啊，很快就赶那个工程，因为外国的总理要过来嘛。最慢呢可以去到多少？我们不要讲你慢啦，就是可能对方一直 reject， 最好是3个月到6个月。其实对方很少是因为改而慢，大部分的人是今天我想要出书，写到一半了，我不要介意他先，反正放住啊，我过后再慢慢去看稿，我过后再考风你，所以整个东西就丢在那边了。最久现在的记录是3年到4年。天哪，连整个项目就在那边，就其实你做的没有意思啊。如果想做一本书赚10000块啦，你用3年来赚10000块，是就等于亏啊。真的，时间就是金钱，尤其像这种人，我也是遇过这样子的，就是我觉得，就是我他们讲你慢慢来，可以慢慢做的，我不要，我觉得我不要慢，对我来讲时间就是金钱。对，我会我就跟他跟我说，就是他找我拍摄一个影片，他说这个我1年后才要播的，他现在跟我谈，他讲你慢慢剪，我这样我不要。我那时候有一点不开心，就是我很早就已经完成了的，他一直不审
一年多过后他跟我讲有东西要看，因为他那个影片就是一年后要播，所以我就等于哈，我就隔了一年你现在才跟我讲那个 video 有东西。像你有对策吗？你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我还是很好的去 serve 他啦，但是我就是希望就是找我们的人，他你就是你不能，因为你要想到我们也是时间就是金钱嘛，你不能说哇我的书不急啊，我的书反正三年后出版，我三年前找你，然后那三年你都不审，最后一年你才讲哦我要改，是不是？我其实是蛮谢谢这些人的。哦是哦。我换一个心态去想。OK, 就每次遇到这种问题的时候，我就想下一次我想做到更好。哦，下一次要先。所以我就有合约了。Okay. 我现在找我出书啊，如果你在我的合约的时间内没有完成的话呢，我就会再收你这个费用，就解决不会有这个问题。对，而且可能到时候印刷费也不一样了，我会依据当时价格再来给你，就我要用这个合约来绑定他们的。像你做好出版社这样久，有没有遇过 OK 我们改讲难搞了，我们也讲一点正面的东西，有没有遇过就是真的是哇很有成就感，然后可能对方很感激你啊，实现啊圆梦啊这样子。这个是蛮多的，因为很多人在出书前跟出书后的人生大概都会不一样啊。就你有一个新的身份，然后你可能在一些媒体更容易去做对接跟一些曝光啊，所以是常常有人给了钱，我们还会非常谢谢我们。你现在最有成就感的是你帮了什么企业？我现在其实我蛮期待还没有出这本书，它多几个月就会出来了，是三威的一本书。因为我们出书不是写人家的故事跟自传啊，我是写读者还可以学到一些东西，所以我们写的是他的 retail management， 你在行业里面是怎样管理，怎样去做这种零售业的管理啊？这个也是我要这里帮你宣传一下的，就是我有跟贺奇讲过很多次，我看不下其他企业书，我只看贺奇只认准双猫出版社的，因为有很多的企业书哈，我不要讲是谁了，反正就是他们很多都是在可能太多他的个人故事，或者是很多他的讲呢他的风光史，是对他很难就是跟我们达成共鸣啊。是，但是我喜欢贺奇什么出版社的书，他其实有点像课本，就是他出的书有点像，好我会感觉我好像去了一个商学院，然后这个可能是初一就是 form one 的书，因为很多人想要出书他成功啊，觉得对对对啊我就要出书讲我的整个历史故事这样子，对对对，所以他们采访的时候就会讲自己的历史故事了。可是我觉得站在观众的角度来讲，读者不一定喜欢那样的东西，所以我们谈完了过后，我就会整理这个人的中心思想是什么，这样他的专业我就会变成是好像可以学到东西，顺便用他的故事来讲他要带出来这些重点。是，我觉得大家可以真的是买一本来看，我觉得三位老板选你也是因为这个原因，可能他纵观了市面上这样多企业书，就是你的是最符合他的要求的，就是不是整本书不是只是在分享自己的历史，他更多的是分享策略啊，分享他的经验之谈啊，对啊，甚至不只是经验之谈，还有一些做一些小功课，有时候会叫我们做一点小功课，这个是我喜欢的原因啦。然后现在是自媒体的这个年代嘛，就是现在开始很多人都开始有经营那种小红书啊、IG 啊、YouTube 啊，我看你也是开始在做，我被冰燕鼓励才做这个事情。我鼓励了很久啊，因为以前我一直觉得我是帮别人做后面的制作，所以我也很少出来去做这些事情。怎么你现在终于肯做了？我很早就找你叫做了。有时候人就是这样，讲一次不会停，要讲五次嘛。经social media已经是每个企业老板都在做的事了，为什么大家都在做？一定是看到他的那个好处啦，影响力啦。因为大家现在看短视频很多嘛，尤其是现在很多的企业老师，像张琪是吗？是啊。对，很多的企业老师都是靠短视频出名了，对，影响很多人来上你的课。是，你要不要分享一下你自己的企业文化工作坊？因为太多公司来找我们出书啊，然后我觉得很多公司应该要从他的企业文化的方向先去确定下来，然后以后才来谈真正出版一本可以影响五年、十年、二十年的书。因为你看啊，我以前讲十多年前我出版一本书讲亲子啊，到去年年尾的时候，还有一个新加坡的人来在 WhatsApp 里面来问我亲子的课题，哇，就证明啊，你出一本书还影响你十年、二十年了。比如说二十多年前，这个 Robert Kiyosaki 出了《富爸爸穷爸爸》，到今天他也是真是全部他破产了，对不对？但是你还是知道这个人是理财的，还是他是大师，对，所以
变成是我觉得很多公司不要一开始就去想 planning 出自己一本书，嗯，你做你公司的文化手册，就是你要知道你游戏规则，你要跟谁合作，你要请什么样的人，你要做什么样的生意，你要谁是你的客户之类等等的，就从这个东西先开始去做了，嗯，所以我就走这一条路这样子去做。我也是赫奇的学生，嗯，因为我也是上过企业文化的课程，嗯，然后我也可以很诚实的讲，我真的是有认真在实践，嗯，和其教的东西啊，嗯，就是我开始制定我的企业文化，嗯，啊，开始就是，有自己的使命啊、愿景啊，嗯，找到自己的方向。林燕是其中一个常常会发很多他的案例给我看的啊，你看别人觉得我公司有文化，你看什么什么。是，很多人在 intern 来的时候，嗯，他们都很喜欢，都会加上这一句，嗯，我很欣赏贵公司的企业文化，啊，所以我决定来应征，我就觉得骗到人了。对，就是我在讲嘛，那些老千都在骗人，我们真正做事情的人就更加应该把这些人骗进来享受你的这个这么好优秀的服务啊。OK， 我们再讲回出版啊，嗯，就是很多人都会觉得出版已经是一个夕阳行业了，嗯，你怎样看待这件事情？所以提到出版是夕阳行业，这么一个年轻人要去做出版，对，我就会讲十个九个都会问你的，因为那个是夕阳嘛，所以到了夜晚的时候就是我们开party的时候。是，我觉得在出版里面呢，因为你要知道我们要选择自己的这个方向啊，我的方向不是去做传播，嗯，我认为传播要找冰燕，嗯，拍 video 、做视频去做这个小红书去炸这个 Facebook， 这个叫做传播。我们做出版的，我叫做传承，嗯，就是被记载，嗯，被流传，有一本书实体记载收藏价值这样的感觉。所以为什么我讲到夜晚我会开party，是因为它越来越珍贵，嗯，然后我们对的客户也越来越高端，嗯，所以我们不是我们要做生意的增长啊，我不是去找更多人出书，嗯，而是找更高端更精准的人去做，嗯，这样子我不够高端，嗯，可以找你出书吗？可以啊，因为你要知道找到什么就变高端了，哦，很庆幸在文化事业里面遇到冰燕有，因为我每次主张文化和商业的平衡啊，嗯，坦白讲很多做文化艺术工作者，嗯，我们会有艺术脾气，对不对？嗯，其实我也是很多，不是不能有，应该要有的，嗯，他有他才更容易成功，只是我不跟你讲我有了艺术我没有商业思维，嗯，有些人是很艺术，哇，这个我喜欢，亏钱我都可以做，嗯，我不要做，我不要赚钱都可以，嗯，但是我觉得冰燕不会，冰燕的价值很好，但是你真正要去谈他可以谈，看你要怎样省钱还是你要怎样做到更有价值的东西都可以去谈，就又有艺术又有商业才可以持久，啊，是，所以他也是我一个很好的典范。是啊，我觉得我们两个就是互相成就。最后，嗯，这个影片要结束之前就顺便打一下歌，嗯，其实今天为什么会采访贺奇，嗯，然后我们穿到一白一黑也是有原因的，嗯，我们不是黑白无常，我们最近出来一首新歌叫做和你一起，嗯，然后这首歌呢是我送给我们的社长贺奇的，谢谢。是社长贺奇的名字叫贺奇，嗯，然后所以这个歌叫和你一起是取他的谐音，嗯，对。然后我们的一白一黑呢也是灵感来自于你的书，你哥哥的书，嗯，可以讲那个，哦，有啦，就是其实就是一个类似太极的一个概念啦，是就是我们每个人都有光明面有黑暗面，嗯，然后我们两个都是互补的存在，嗯，不能这个世界上只有白色，嗯，有夜晚才有黎明，是所以，很感谢今天贺奇来到彬彬有礼，我不知道下一集几时会更新，因为我欣赏人少，嗯，所以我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们这首歌和你一起，嗯，然后呢，相信这个影片出的时候我这首歌已经上架了的，然后是一个很励志的歌，嗯，所以希望鼓励所有追梦的人能找到一个跟你并肩作战人是很幸福的，我就很幸福遇到贺奇，嗯，就是他在努力在传承，我就很努力在传播，是，所以我们两个加起来就是又能传承又能传播，就是很厉害，天下传第一个信息给大家要记得找我们，是，不管你是需要文字的你就找贺奇，你需要影像的就找我，嗯，不用找其他人了OK， 再次谢谢贺奇，拜拜拜拜。和你一起破浪，和你去看耀眼的星光，和你一起闯，和你一起荡，和你一起翻越所有的高